布达比，我们已经做了将近要10年的代租代管物业管理，我们有非常多的 data 可以跟你们分享。第一个涨的地方就是沙迪亚岛，这边的一房起价是来到550万接下去要盖的迪士尼都在这个岛，在这2-3年来，简直就是晕岛大爆发。这房客就是上一个还没搬走，下一个就在排队。所以其实雷姆岛它聚集了非常多的工程师啊、IT 啊，像我们就有一位房客，他是在。你知道在阿联酋投资房地产的总租金收益率常常可以在6% 以上哦。可是你有没有想过，到底是谁在租这些房子呢？房租动辄10几万德拉姆币，80几万到100万台币之间呢。今天的影片呢，我就要翻开我们做代租代管物业管理公司的 data， 跟大家聊聊到底是谁在这边租房子。Ready go！ 嗨，大家好，我是在阿联酋做了10年物业管理的米艾拉 Mira。我希望在我的频道跟你一起学习致富路上会遇到的各种问题，以及帮你看到台湾以外的其他机会。有任何关于阿联酋房地产的问题，无论是代租代管呢，还是想要买房看房，都可以在资讯栏找到我的联络方式，也可以跟我预约线上1对1的免费咨询。那最后就再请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再差一点点就要1000订阅了，感谢大家。最近有不少观众跟我预约杜拜阿布达比房地产的线上咨询，很多人的问题就是我买了这个房子之后，我到底要租给谁呀？真的有办法租到这么高的价钱吗？因为你想想看，在台湾你拼死拼活租出去，可能也才赚个2.5% 的房租收益。那像泰国、马来西亚这些地方，再怎么样好，可能4%给你，然后扣一扣税，又没剩多少。那为什么阿联酋的总租金投报率可以到达6% 呢？我觉得很多人心中似乎都有这个疑问，到底是做什么样的工作才可以一次付到这么一大笔金额的房租呢？你们的问题我有答案。虽然我们杜拜的 team 才刚开始data 还不是很充足，可是我们在阿布达比，我们已经做了将近要10年的代租代管物业管理，我们有非常多的 data 可以跟你们分享。毕竟这10年可不是白混的，我们经手过的客人还会少吗？所以呢，我就想要在这支影片跟着大家一起揭开阿布达比房客的神秘面纱。因为外国人能够在阿布达比买的区域是有限的嘛，那大家的主力战区不外乎也就是沙迪亚岛、亚斯岛跟雷姆岛，所以我今天要带大家分析的呢，也是这3个岛屿的房客组成。那首先我们要来聊的呢，就是沙迪亚特岛，它就是阿布达比的文化中心，甚至你说整个阿联酋来看，它也绝对是非常大的文化艺文类的中心它有大大小小的博物馆，加起来就有5个吧，罗浮宫啊、古根汉啊、Team Lab 啊，然后 Natural History 啊、Sheikh Zayed Museum， 大大小小就5个大的博物馆，再加上还有2个什么文化的 Cultural Institution， 然后呢又有什么纽约大学，然后现在还有伯克莱的音乐学院在这上面，所以它整个就是艺文气息非常浓厚的地方。这也难怪沙迪亚特岛它绝对是阿布达比高净值资产人士首选的区域，而且除了这些艺文活动之外，它又有阿布达比最好的学校，非常受到有小孩的家庭欢迎。所以当初阿布达比的房价在开始涨的时候呢，第一个涨的地方就是沙迪亚岛，特别像是 Mamsha 这个地方，它就是全阿布达比最高端的豪宅区。这边的一房呢，已经起价是来到550万可是你去那地方真的觉得好美湛蓝的海配上白沙沙的沙滩，真的就是阿布达比的加州的感觉，超漂亮的。不过除了在这些文化艺文中心附近的豪宅之外呢，其实沙迪亚岛上面的纽约大学附近有一些公寓楼，他们的售价或者是房租就很合理，就跟雷姆岛差不多，所以其实它整个岛上面的房价差异性是很大的。看看这个表格，它下面的资讯呢，都是从阿布达比的房地产中心，就是政府的房地产中心得来的。那它的数据资料是根据新的合约，不是那些续约的合约是新的合约
所产生的，也就是最能够反映现在市场租金价格的资料。那它的时间点是今年2025年3月，可以看到在沙迪亚岛上面呢，它现在的套房的价格其实没有很高大概5万多德拉姆币，5万5千德拉姆币。那一房呢，大概是在8万8千德拉姆币。两房突然之间，那个阶距就跳很高了，就来到15万9千德拉姆币。那三房又再跳一个级距，就来到19万9千德拉姆币。那四房就有公寓的选择，或者是别墅的选择。公寓的选择大概是在26万4千德拉姆币左右，别墅呢就大概多了将近20万，大概是在43万3千左右。那再上去呢，还有所谓的五房别墅，就是在54万3千左右。那再跳一个级距上去呢，就有6房别墅，78万德拉姆币650万呢，好贵哦，都可以买一房了吧，对吧？哇！可是还是有人租。那我们再来看看是哪一些国籍的人住在这个岛上好了。沙迪亚岛几乎全部清一色都是西方人为主其中又以英国人占了最大宗，占了41.2%。其他剩下的呢，还有美国人比利时人俄罗斯人等等。那如果我们再看年龄的话，可以感觉到居住的人的年龄层都比较41岁到50岁这个阶段。这个年龄层呢，都在公司已经做高阶主管了嘛。可是很多还有小朋友，所以呢，他们又非常需要住在离学校很近的地方，然后有大的生活空间，可以给小朋友跑跑跳跳。所以你就可以看到沙迪亚岛上面呢，他们主力的房客是公司的高阶主管，然后下面又有小朋友要养，所以又需要住在很好的学区。再来看看他们的工作类别好了，看看这张图表，果然金融业、法律这一种高薪的职业占了很大的一个百分比。那岛上有从事教育界的人也很合理嘛，因为它岛上就有纽约大学，又有伯克莱音乐学院，所以呢，其实沙迪亚岛吸引就是西方人，高薪，年龄大概是在中壮年的这个阶段，对于生活条件、生活环境是有要求的，喜欢住在白沙滩、海很漂亮的这样的生活空间，整个岛屿的密度不要太过于拥挤，又有隐私，这就是住在沙迪亚岛上面的人会追求的生活方式，感觉是个事业有成，但是又很在乎家庭 family first 这一种类型的人会选择居住的区域。雷姆岛就在沙迪亚的下面，旁边隔一座桥就是阿布达比的金融特区 Al Maria Island， 也是所谓的阿布达比 Global Market 这个金融特区。那跟 Rim 岛真的就是一桥之隔。那 Rim 岛呢，它是阿布达比少数有在盖高楼大厦的岛屿，因为你看沙迪亚岛、亚斯岛其实都是盖小高层的楼或者是别墅楼居多。Rim 岛呢刚好就相反，它都是盖高楼为主，那别墅宅呢非常的少，或者是呢已经开盘了，但是还没有交屋，但它总体呢就是以高楼大厦住宅为主。那它在2026年1月的时候呢，正式被并入 Al Maria Island， 也成为了金融特区的一部分然后我们真的就发现，在这2-3年来，Rim 岛突然之间变成是一个非常多房客喜欢选择的居住区域，简直就是 Rim 岛大爆发。这房客就是上一个还没搬走，下一个就在排队，而且整个岛屿上面设施越来越好，像是这个岛屿它有2个 mall 嘛，一个是 Ring Mall， 另外一个是在 Sun and Sky 下面的 Boutique Mall。我记得我们以前公司就在 Sun and Sky Tower， 而我以前也住在 Sun and Sky Tower， 那个时候其实生活环境就已经很好了，下面就有英国人最喜欢的 Waitrose Supermarket， 还有可以吃早午餐的店，就是整个住起来很舒服。可是我最近去，我真的觉得哇，太好了吧，居然还有韩国超市，而且居然连台湾的珍奶、吃茶3000都有。所以说这边不只可以一般的 supermarket shopping， 在 Waitrose 还可以买猪肉，重点是可以买猪肉，然后你还可以买韩国的什么泡菜啊，然后甚至韩国的保养品啊、化妆品啊都可以，然后台湾的零食都也可以买到，旁边就是台湾珍珠奶茶店，非常的生活非常的方便。所以可以想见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受到房客喜欢的区域，再加上这边的房子户数量大嘛，所以它的房价就没有像是其他岛屿这么贵，所以它就吸引非常多的 young professional 来这边居住。对了，还有就是雷姆岛，因为它是少数可以盖高楼的区域嘛，所以假设对投资阿布达比房地产有兴趣的话呢，雷姆岛也是一个可以关注的地方因为这边
雷姆岛也是一个可以关注的地方，因为它这边盖高楼的几率或者是建商要开盘的几率呢是比其他岛屿要大的，那价格也会比较亲民一些。那我们来看看这边的房价吧，资料来源一样是阿布达比的政府，它也是今年2025年3月的新的房租的价格。那这边的套房呢，其实跟我们刚刚看的沙迪亚岛差不多，也在5万块左右。不过呢，之后1房、2房、3房，你可以看到它的价格就比沙迪亚岛低了很多。它的1房呢，平均在6万5千块左右，2房呢在9万4千块左右，3房终于突破10万，到了12万7千，4房呢则是来到13万，5房其实我不知道怎么会有5房的公寓，我自己觉得可能是5房的 townhouse， 就是那种联排别墅，不过它是在大楼里面的联排别墅，或者是那种楼中楼吧，但政府的资料就是这样子写的，所以我们就是这样看。它的5房呢是在18.1万，当然雷姆岛因为它的案子非常多嘛，可以租的楼非常多，所以每一栋楼之间的房价差异也是挺大的。整体而言，真的可以感觉到它的房价就没有像沙迪亚岛那么高，而且呢，就像我刚刚说，它这边清一色都是公寓，所以今天假设在 Rim 岛有推别墅宅的话，我觉得是真的非常稀缺，是很可以抢的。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 Rim 岛的房客都是从哪几个国家来的吧。哇，你看这个图，五颜六色，这根本就是调色盘吧，真的是各式各样的国籍都有。哥伦比亚、立陶宛啊、摩洛哥啊，哇，各式各样的人都有。那我们再看到它的人口年龄结构呢，是不是之前沙迪亚岛上面就没有21岁到30岁这个区间，可是在 Rim 岛、雷姆岛就有，所以它真的是吸引非常多的所谓的 young professional。那接下去我们再来看看这边居住的人主要是做什么产业吧。看这个 pie chart 是不是又眼花缭乱了起来？真的是各行各业都有欸。可是你看哦，它以科技、石油还有医疗为最大宗。医疗的话，因为在那个 El Maria Island 上面就有阿布达比最好的医院 Cleveland Clinic 克里夫兰医院嘛，所以不意外就会有很多护士啊或者行政人员啊住在雷姆岛。不过科技倒是有点出乎我的意料之外哦。那石油的话呢，我就觉得没有那么意外，因为毕竟阿布达比它就是一个产石油的地方嘛，很多的从业人员从事石油相关业在雷姆岛上居住，我也觉得非常的合理。所以其实雷姆岛它聚集了非常多的工程师啊、IT 啊、中阶的主管哦，住在这个地方。像我们就有一位房客，他是在 Tesla 的 Electromechanical 公司上班哦，他是做电机的技术人员，然后还有建设经理啊、资讯管理主任啊。过去，甚至还有化学实验室的技术人员哦，真的是种类非常的多。而且因为 Rim 岛它本身就离阿布达比的本岛很近，就过一座桥就到了，所以呢，我觉得它会成为石油业员工的首选，也不是没有道理的。总之呢，雷姆岛 Rim 岛它就是一个非常注重生活便利性，就是你的公司就在你住家的附近，对于那种想要离上班地方近，然后但是又有一定的生活品质的人而言呢，或者是预算没有那么高的人而言呢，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折中的选择。最后要讲的这个岛屿呢，亚斯岛，哇，想必大家一定都已经非常的熟悉了吧？它就是阿布达比大型的游乐岛，像是有法拉利乐园啊、水上世界啊，还有小孩太兴奋。水上世界啊，或者像是华纳兄弟影城啊，以及接下去要盖的迪士尼都在这个岛，所以这个岛就是阿布达比的娱乐岛，不只是小朋友喜欢的哦，它还有阿布达比呢最好的高尔夫球场，所以整个就是大人小孩都欢喜，非常适合养孩子的一个地方。那我们可以看到，在亚斯岛上面，它就有公寓也有别墅啦，那它的套房的价格比亚斯岛跟 Rim 岛再高一点点，有到6万3千块左右。那它的一房呢跟 Rim 岛差不多，在7万9，两房呢则是11万，三房则是来到13万3千，四房就是已经是别墅了，四房的别墅是来到24万6千德拉姆币。那五房的别墅呢是来到28万6千德拉姆币了，所以你可以看到目前它的一房的租金价格呢，比Rim岛再贵一点点。那它的别墅呢，比沙迪亚岛大概便宜个20万左右吧。其实那个差价还蛮大的。这是亚斯岛目前的状况，它主要记录的是长租型的，不包含短租，所以呢，有很多短租的房源并没有在这个里面记录下来。
所以感觉目前的雅思岛呢，就是付不起沙迪亚的房价，但是依旧有想要很好的生活条件的一个非常好的选择。甚至因为你看 Rin 岛它也没有别墅嘛，有小孩的家庭，他们就会特别喜欢住在雅思岛上面。不过就像我刚刚讲，这是目前的状况咯，所以等到时候迪士尼开业，就是雅思岛的房价绝对还会再上涨一大波。那我们再来看看是谁会住在雅思岛上面呢？首先来看看他们的国籍吧。哇，你看也是很多不同的国籍的人住在这里，但就没有像 Rin 岛那样子哇，又更五颜六色。雅思岛感觉上也还是以西方人为最大宗哦。那房客的年龄呢，主要是在31到40岁这个阶段呢，又比沙迪亚岛再年轻。可是有一个很有趣的，它居然有61岁到70岁的房客居住在这里耶。为什么呢？它第二大的占比人口居然是51到60岁这个阶段耶，就是也是蛮有年纪的人，感觉就是蛮资深的人住在这个岛上面的，真的是非常的有趣。那亚斯岛的职业类别呢，真的是我没有想到的哦，居然是科技业是占最大宗，然后再来是新闻媒体。科技和新闻媒体加起来呢，就将近要50%了，真的是非常的多。不过其实想一想也蛮合理的啦，因为亚斯岛上面它就有2454嘛，阿布达比新创媒体产业的经济特区，所以这个地方本来你要有这些科技的 startup 或者新闻媒体业，好像也都挺合理的。然后还有就是亚斯岛上面也有非常多是航空业的从业人员，因为毕竟它就是离机场很近嘛，非常多的机师啊或者是机场工作的人员住在亚斯岛上面。那讲完了3个岛呢，来讲讲我们这一次团队在整理这些资料的时候，觉得很有趣的事情哦，有点出乎我们意料之外。我本来在做这个调查之前呢，以为石油业的占比会最高，可是这样子一轮看下来，3个岛加起来才19.4% 左右，科技业反而才是占比最高的行业，高达48.3%，这完全是出乎我的意料。而且呢，我本来以为雷姆岛在阿布达比的金融岛旁边应该有很多的人是从事金融业，居然不是耶，金融业的人反而好像最喜欢是住在沙迪亚岛这一类的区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们薪水比较高，对生活比较有要求哦。就起码在我们的房客里面，雷姆岛没有很多金融业的相关从业人员，我觉得这也非常的有趣。还有另外一个让我觉得很惊讶，就是创意媒体相关产业的人居然还不少耶，这感觉发展的还蛮兴盛的。而且我们想想看，这些行销啊、媒体啊这些相关，他们其实都是商业活动的后半段嘛，就是协助销售的部分。其他的产业要兴盛，你这些创意产业啊、媒体行业啊才能够兴盛的起来嘛。也就是说呢，阿布达比的整个商业经济结构呢越来越稳固，然后也逐渐从石油为主，慢慢转变成为科技啊、创意啊为主的产业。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好的发展。再来呢，我发现我们居然还有一些很酷的房客，像是这个房客他是来自让我试试看哈。安地卡吉巴布达，我们有房客是来自就加勒比海的小国。你看，像这种国家根本就不会出现在台湾的报纸或新闻里面吧？但他现在住在阿布达比哦，并且呢，他在4大会计公司的里面其中一家，他在里面当审计员哦。或者我们也有伊索比亚的租客，他现在是在航空公司当机师。那还有很酷的啊，像是印尼的租客，他现在在5星级的饭店当甜点师傅 （pastry chef）。或者还有很多的房客呢，他是从塞浦路斯啊或者斯洛伐克来的哦，很多都是做跟 IT 科技相关的产业。你不觉得真的很酷吗？在阿布达比这个地方就可以碰到世界各地不同国家的人，就感觉阿布达比在这边，它其实不是看你是哪个国家的人哦，而是看你能够做什么。那我觉得很多的人来阿布达比真的是追寻他们的梦想，希望他们能够有更好的机会、更好的生活。因为你看不用缴所得税嘛，所以很多的人他可以赚比较多的钱，然后来这边追逐他的梦想。像我跟我先生其实也是这样子啊，我们原本在英国伦敦，他在金融业上班嘛，那我自己在做我的民宿，两个人其实都算是在事业比较初期的阶段。那本来想说来阿布达比2年，就后来就很喜欢这里，很喜欢整个甚至是阿联酋的
环境。那我们在那边一住就是7年多，他也变成公司的高阶主管，那我也自己创业，甚至我们现在还搬到了更 hardcore 的地方，沙烏地阿拉伯，而且我们是完全没有打算要搬回去英国的那我们从原本的顶客族到现在小孩也生了2个，真的是在阿布达比啊、杜拜啊这些地方生小孩养小孩真的是非常的好，最重要的就是非常的安全，然后小孩又可以接触到世界各地不同的国籍的人，他们整个视野啊宽阔度都会非常的好，这也是让我们决定要在这边长期住下来非常重要的原因。 OK 好啦，就这样，那想要资讯我的人就看资讯栏咯，拜。